还记得上一回那个田螺姑娘那个鸭脚，还有那个鸭脖吗？离我家近呢，就近原则，见证路过来这边点耶。有鸭脖，鸭腿是先出的，新品哦。鸭脚辣的不辣的各来3个，鸭脚是必吃的。鸭下巴帮我拿4个吧，鸭舌一抓，鸭脖帮我来3根嘛，鸭腿辣的跟加密的各来1个。把我切掉哦。啊，我帮你挡住了，还切掉你。今天星期一不？这么多人，嘿呦！上一回心心念念的这一个千鸭脖，吃辣的喝豆浆凉，从头吃到尾，丝丝顺风又顺水。这一个炸的够干了，这一回啊，真的有一种那种小吃牛肉的 feel 了。你问我那个味道怎么样，有多香？那就是香的黑粉。哦呦，一刀那个鸭脖下去，辣到飞！这个也是周深裹满了那个辣椒的。鸭舌呢？经常吃的是那种卤的多，这一个就是炸的鸭舌，好香。这一个位置2刀这个肉虽然少，但是呢炸得很干，而且很香，停不下来。我们看下一个，我等不及啊！周身裹滿了辣椒，真係冧驚驚，面青青，頭髮直叮叮，來喎，塞球喎！哇，香辣十足。油炸食品的快乐啊！这个鸭大饼，如果你拿碟的话，千万不要错过。Next one 加密的，入口的时候很惊艳，外面那种糖浆，它冷了之后是硬的，你咬进嘴巴的时候带有那种糖衣啊，咯啦咯啦咯啦的那个口感了。它不是那种辣香，是甜香的这个。来鸭下扒，如果说你要的是这一个鸭下扒的话呢，鸭舌都给你加上了，掰开它之后，你就得到一兜鸭舌了，尝一尝。一个字香，一个词大温。喜欢香辣的绝对不能错过，它就是有一种那种让你辣，可是又欲罢不能的感觉。用南宁话来说，有时又cường。好了，这就是南宁，我是女军爷，各位观众不要错过这个，谢谢。